取消三行程，张庆军臭脸离开。主任会不会觉得这一次台湾对你很不礼貌啊？这你们可以做出判断。自己有点生气，针对台湾这种不礼貌的行为。我知道台湾是个多元社会，有不同的生意。中国国台办主任张志军访台四天，昨天傍晚搭机离台。张志军会这样内伤，不是没有道理。张志军的车队早上离开高雄圆山，在出发前早已取消原定到高雄前镇渔港、台中雾峰林家花园的行程。抗议民众担心被骗，还是在现场集结，大喊“后大卖造”。连黑脑青年也在脸书发出协寻的公告，还呛下张志军是俗大。张志军甚至舍弃原定的高铁，改成搭车到台中惠民启明学校，和台中市长胡志强见面。更要珍惜我们两岸65年来所取得的成绩，所取得的进步。我们现在可以说站在新的起点上。张志军原本还要去彰化鹿港天后宫，但是张志军人都还没到，现场已经打爆头，因此临时取消，改为驱车北上桃园机场，比6点多的班机还提早3个多小时到机场。张志军，我让你过来。张志军，鼠辈。张志军，鼠辈。明明就是强国的大官出巡，第三天却被搞得像是出殡，第四天则是像过街老鼠一样东闪西躲，难怪要臭脸离开。动新闻，一路归心报道。